第一场，何富林书长，对，你看，对，我们的陈立强也在我们现场啊，还有我们的电影文哦，那个电影啊，电影库的那个库长哦，还有那个很多贵宾哦，还有我们的宋副主席和助理委员，是我们艺名庙的，还有品成艺名庙的副助理李野哈，我们品鉴的第一的我们的副区长，我们副区长，都在我们现场。副秘书长，欢迎光临在我们现场，来破箱吹气，谢谢。好，我们来点名各位，来鼓励那个郑史琦，来拍破箱，郑史田，来点名，秘书长，好，我们的陈文祥家了，理事长郑小芬呀，基本上看到了，好，还有啊，一直把你我们的黄丽丽黄里长，谢谢黄里长，谢谢郑小芬。刚刚有讲，今天桃园很客家，因为今天呢，我们在棒球场办了一个客家宴，我们的何秘书长回太太啊，我们的副秘书长回太太欢迎啊，我们这个衣服今天就是我们在棒球场办的客家宴的这个红布拉，是的，客家，今天桃园很客家，好棒，是我们接下来就要用热烈的掌声。还有是今天的种啥？还有嘞，汾阳的苍本山苍狮子，欢迎骑兵跟观众呢来支持种啥汾阳苍本山苍狮子。来，请进，请舞台，还有我们现场的贵宾，请上台。来，欢迎何秘书长，谢谢，超级欢迎常秘书长，我们陈秘书长，还有我们阿爷李主，那位李定，好，来坐下来，来全部在台上，来婆媳过来，请进，谢谢，感谢你喽。各位乡亲，大家晚安，抬高后。大家好，今天是我们桃园市这个2020客家艺名祭。那今天在启文宫前面举行哦艺名祭的晚会。那要特别哦谢谢两个里长，因为我们平镇的包宗祠艺名庙，那么有13庄在轮值。那今年哦是轮值到2个庄。第一个庄哦，就是中央大学那个地方叫三座屋庄，现在叫三明里。我们给陈富峰里长掌声鼓励一下。掌声鼓励。谢谢里长。啊，第二个庄就是叫芝巴里庄，好，现在叫这个芝巴里，那也是巴里社区。我们给黄连印里长掌声鼓励一下。谢谢。还有我们新的巴里社区的理事长。陈文祥理事长，来掌声鼓励鼓励。谢谢，我们欢迎彭俊豪议员也到现场，谢谢。我们也给彭俊豪议员掌声加油。谢谢，桃园周杰伦啊。副秘书长何明光，谢谢彭阳。中立区长郑思殿，郑长彭阳。平镇区长郑景文，彭阳。还有我们的这个户政事务所主任吴信杰，彭阳。还有我们社区的前理事长。秋水兵兵哥，谢谢什么兵哥，还有代表义民庙来参与的副主任委员哦，宋迪昭，谢谢什么兵哥，还有副区长哦，徐景良，谢谢徐副。平镇的义民庙哦，它也是在清朝的乾隆年间，因为林爽文的事件，那么当时哦，客家的义军哦，帮忙。这个保护乡土，然后牺牲了性命，所以当时在新埔哦盖了义民庙。随后没几年哦，这个当时我们的平镇的广兴庄哦，当时宋姓的家族就决定要来分乡建立起义民庙。好，大概距离现在已经是这个229年，西元1791年，大概是清朝的这个乾隆年间，乾隆55年的样子。那建立了这个义民庙以后，200多年来都没有断过。那这个义民祭呢，是在什么时候？咱中元普渡吼，比正月15，对不对？义民祭是7月15啦，这个义民祭是7月20，因为我们拜的义民爷吼。这个是一群人保护乡土，客家精神，忠义千秋，所以这个义民祭的时间哦，是农历7月20就这样定下来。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挑担，要
攀奔，要这个叩棍，好，这个意思，义军又没有粮饷，所以当时的乡亲哦，自动自发供应这个饭菜给他们，所以义民祭拜的哦是饭菜，是奉饭。那为什么叫做客家话或闽南话都叫叩棍呐？叩棍的意思就是要给这个义军呐、啊，要给他们有粮食，好，所以这个是这样来的。以前哦，以前在义民庙附近还要初二十六准备五道菜去叩棍再回家，哦，以前的老传统。啊，现在呢传统变了，但是我们的客家精神，保护乡土的精神，希望代代相传，好，这个是很不容易的。后来到了1895年，日本人来了以后，第一仗也是在中壢平镇打的，台北没有打仗，到了桃园才遇到抵抗，啊，因为打不下来，所以当时哦，当时在桃园打了3场仗，啊，所以我们现在也有把这个1895年的纪念公园在义民庙旁边哦，现在把公墓变公园，即将在今年可以完成，啊，也代表说哦，客家乡亲很团结。所以这个历史这样一路走过来，啊，现在呢神猪竞赛，去年哦是中壢的后站，那个叫旧地名叫博丁争啦，土顶20个里，哇，只有3只，29个里3只神猪，29里后站又没有农业区，3只神猪，啊，这一次两个里哦，18只神猪，我们来掌声。但千万别再吵架。代表我们这里比较虔诚啊，当然啦，我们今年也是为了让这个学校的学生可以参加，用陶做的哦，陶珠陶羊去彩绘，哦，做得非常好，让年轻一代也可以哦认识这个神猪的文化，不一定还台地公啦哦，陶珠陶羊用环保神猪也可以，所以我今年我也特别来启文宫举行晚会啊，其实今天在义民庙连续3天客家大戏。那我是希望这个一个文化走了100-200年，我们能够代代相传，大家说好不好？好，客家所谓的应景的精神哦，就是说反抗，好，不服输，但是另外心里的背后是爱护这块土地，爱护自己的家园，所以这个是台湾的好传统啊。我们台湾人拜这个关公，拜妈祖。但是义民爷哈是台湾这一块土地产生出来的神明，所以我们特别需要哈来这个祭拜这个义民爷啊。义民爷在其他地方都只有那个牌位，我们平镇的包宗祠哦是有金身呐，是有金身，不是只有领黑令旗。你们注意看哦，那个有金身的，所以我们这个平镇的包宗祠13个庄轮流，我希望这个我当市长以后，每一年的客家义民祭哦，都要把它好好办，把它办起来。那这个芝巴里这个地方呢，其实芝巴里的地名哦，它原因就叫芝巴里，这个不是喜爬，不是麻吉啦，不是麻吉利啦，这个是平埔族的音啦，平埔族的地名哦，这个叫芝巴里，中壢也叫中壢。哦，所以他客家就把它转音成为这个中壢，哦，这个音是这样来的。两个名字都是平埔族以前开发的时候留下来的旧地名，所以芝巴里也是很有历史。那我现在觉得这里很好，这里呢有青埔的方便，啊，又有乡村的美丽，哦，可以讲城乡的距离很短。那我要跟大家报告，这个9月份我们要在这个青埔哦，有一个移动城堡的游乐园，要到青埔，大家说好不好？好，好，移动城堡，这个全台湾蛮流行的移动城堡乐园。10月份要办一个青埔的万圣节，就跟灯会一样，10月青埔万圣节，大家说好不好？好。啊，12月要青埔要跨年。好。然后地景艺术节。快过几天要开始了，也在这里。地景艺术节的艺术品很多哦。哦，还有一个全国的农机展哦，农机协会指名要在桃园办，本来定后会，现在来
来我们的青埔办这个全国农机展，这个我想热闹滚滚，希望未来可以带动整个桃园的发展，大型活动越来越多，希望疫情议长刚进来，来我们邱医生议长，来立造访分享，我们邱医生邱议长也亲自到现场造访分享，欢迎欢迎，我们邱议长来到我们现场了，我们也请议长上台这个我每次都跟议长讲说因为妈妈马上哭了，对啊，所以我在家里面这个爸爸妈妈就是两边都有耳朵旁，姓郑姓邱都要携手合作啊，所以我在市政府市议会赶快这个来，我们掌声欢迎造访朋友邱义胜邱议长，造访朋友，谢谢这个郑文灿市长邱义胜议长，还好两个都有耳朵边啊，所以家里家里一样，妈妈姓邱，爸爸姓郑啊，所以在议会里面也很习惯。这个府会当然也有这个分工合作，好，同心建设桃园。所以我刚刚议长你还没上去拜之前，我跟他说，九月份全国农机展在青埔，九月份移动城堡乐园要来青埔，这个两个都大活动。然后十月份青埔万圣节，我把它办得跟灯会一样。十二月我们的跨年也在青埔。然后现在还有地景艺术节在大仑啊，所以这一段时间我们这边热闹滚滚，大家希望义民也保佑这个疫情退散，台湾平安，大家说好不好？好啊，也要保佑桃园大建设大进步登大人，好不好？好啊，保佑每一个乡亲信众都能够这个和进平安，合家平安，好不好？好啊，今年很难得三座屋这个庄，还有芝巴里这个庄，两个庄这里我本来就惊，与天盖的中立人海宫轮值到其他真啦，就那一年只有一只神猪，剩一只，所以我就办了环保神猪大赛啊。这今年我们这个人情味比较浓厚啊，可能是上半年把那收财不抬低工了，下半年弄老了来捞地单家。所以今年这里很热闹，我看有很多楼主啦，这里修书啦，弄车真侪多，也代表我们这个地方越来越发展，越来越繁荣啊！真的真心祈求义民也保佑，让我们桃园发展得更好啊！也谢谢我们大仑在地出生的议长邱议长，这个也是带动中立，带动桃园，带动我们的大建设。桃园地灯短廊，这个未来未来是台湾的火车头，这个今天报纸写说大学都抢着要来桃园，真的那一天交通大学宣布要来青埔设校，然后我们已经给他土地了啊，接着又一所啊，那个又有一些大学问我说可不可以让他来，什么成功大学啦，这个还有其他大学都在问说有没有可能北部有合作对象，这个我想不管是哪一个啦交通大学来了我们青埔以后，清华大学也要在那个 A17 站的上一站就最黑的 A16 站已经申请了499床的医院，离这里很近，清华大学要设一个教学医院，所以我们这边会越来越方便，我相信这个未来的桃园会越来越好。我借这机会跟大家报告，再一次的谢谢我们今天所有的乡亲，希望义民也保佑台湾平安建设，谢谢。谢谢郑市长，谢谢。那我们接下来，我们也邀请一起让我们桃园转到人的是我们的邱义胜邱议长，也为我们大会呢来致辞，有请议长。欢迎掌声鼓励鼓励。好，谢谢。咱高雄市政府的大家长咱的文产局长我们的副秘书长也是我们客家事务局的局长何局长以及我们中立的政事店政区长以及我们平镇的区长咱三民立的陈副工陈里长还有我们俊豪议员以及我们
在场还有我们这个外勤的黄连印黄里长哈，在场啊，够咱的家长会会长吼，咱社区的理事长，甲着在场姐姐咱的所有的乡亲时代长辈吼，大家阿妈，大家好。这个时间在变哈，真的很快。站在这个舞台上面哈，我刚刚突然间哈，这个脑筋哈，这个一刹那浮现哈，我这个读国小那个年代哈，常常要来这边剃得卡烤那个鱿鱼呀，哎，这个是我长大的地方啊，我是出生在我们芝巴里啊。7085号的这个地方，我家就在土地公旁边，从小就受土地公的保佑。那咱的山东这个所在哈，那我想景文宫已经重建过了，过去儿时的那个记忆，我想在座的长辈哈，有时候回想起，那个味道还是有一点不太一样。今天非常谢谢我们政务站郑市长对我们地方的建设的一个支持。我想刚刚他已经跟大家报告，我们青埔地区有很多很多的地方重大的建设。那我想今天哈是一个祈福的日子，也是一个感恩的日子。郑文灿郑市长这些年真的为桃园做非常多的事情。我也常常跟很多乡亲长辈特别报告，虽然我们两个党派不同，但是我们两个属性一样的地方非常的多。都是为我们地为我们乡亲在做事情，大家说对不对？对，太感动了，不错。所以台湾我们政治味道能够少一点，建设多一点，福利好一点，那我们的乡亲就能够过好日子，大家说是不是？是。好，我想市长是一个做事的人，他也是一个好的人尤其我在这边我想我们两个有共同的一个愿望，就是我们把我们旁边的这个巴里国小哈，我们一直在想办法要把这个校地的问题把它做一个处理，大家说好不好？好，大家说好。我想我们基巴里咱现在是住在有钱人的隔壁，我们的旁边就是青埔不是这个高楼大厦不是车站，就是未来就是我们的会展中心，没有就是我们的戏谷中心，但是我们的小学的用地我们还是要把它处理好。那你家家孙孙哈，其实讲实在话，青埔地区不是没有学校用地，但是我跟文灿市长我们讲的是感情，尤其我们知道在座有很多长辈都是毕业于这一个学校，我们也不舍得把这个学校废掉，让巴里国小消失到另外一个地方去哈，所以也请大家放心，我跟文灿市长会把这件事情把它处理好来，没有说党派不一样就不能做事的，党派不一样，目标一样，还是能够把事情做好啊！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的府会哈，也在这边跟我们所有的乡亲报告，感恩所有的乡亲报告今天是咱尚书珍，咱的吉民标哈轮值轮到咱的三民里到咱的吉巴里哈台地公拜拜听讲地公真大只我想吼，祈地公爱有迄个福分呐。要有那个福气也要有那个耐心才能够把猪公养大。我们跟郑文灿郑市长虽然没有养大猪公，但是我们一起把桃园的市政把它做好养大来，大家说好不好？好，大家说好不好？好，那不耽误大家太多宝贵的时间，祝大家平安赚钱，多谢大家，什么大家，谢谢。什么大家，什么大家，俺是谁？什么你跟你一照哈？哎，你给永先生好，还有那个唱文灿唱四照，你要再吃什么？哎，你给后面的后面四照唱四点唱几照，好，还有唱剧本唱几照，还有位谢谢长官，好，还有关心我们平的，我们这个我们的副主任副主委，谢谢，还有俊豪，贵宾，谢谢我们的很多贵宾和长官哦。到我们现场为我们关心我们今天的活动，谢谢，来，我们再掌声欢迎他们，好不好？谢谢我们的市长。
谢谢我们议长，谢谢我们所有的长官，谢谢你们。